家好，欢迎收看健康答疑爆爆炸讲堂。现在的天气已经进入一年中最寒冷的季节，俗话说冬练三九，夏练三伏，一年之中最寒冷的39天即将到来。这段时间室内外温差大，很容易发生咳嗽、流鼻涕等感冒症状，稍不小心就转为发烧。尤其是老年人，当人身体衰老之后，新陈代谢减慢，很容易形成气血不足。在冬季就更加要注重通过饮食和锻炼来调理身体，为开春后的一年储备能量。今天给大家推荐5种蔬菜，最适合在深冬季节食用，调理身体。第一种，深冬多吃羊肉。中医认为，羊肉味甘而不腻，具有补肾壮阳、暖中祛寒、温补气血、开胃健脾的功效。凡肾阳不足、腰膝酸软、腹中冷痛，皆可用它做食疗品。第二种，深冬多吃莲藕。莲藕是一种清热润燥的食材，冬天吃不仅能够清热润燥，还能上下通气，是顺气佳品。第三，深冬多吃西红柿。西红柿的果实营养丰富，具特殊风味。其实最关键的是一种营养元素，便是维生素 C 和番茄红素。番茄红素具有抑制自由基产生，甚至清除自由基的能力，对于前列腺癌有很好的预防作用。据德国科学家研究，常吃西红柿还可以减少皱纹，预防皮肤癌。第四，深冬多吃山药。冬吃山药大有益处，有白色山药胜人参的说法，其营养价值十分高，具有降血糖血脂、增强免疫力、抗衰老等作用。山药类含丰富的纤维素、蛋白质、亚铅和脱氢表雄酮。脱氢表雄酮又被称作荷尔蒙之母，具有强化免疫功能、减缓人体老化、提高男性活力、增强良性性功能的作用。第5种，深冬多吃柚子。柚子果肉清香且甜且价格低廉，含有大量的水分，可高达87%左右，可以帮助我们很好的缓解干燥的症状。尤其珍贵的是，柚子蕴含大量的营养。各位朋友，在寒冷的冬季，您最喜欢吃哪种食物？不妨在下方评论中留言，分享您的故事吧。